你看挨个听着排队呢。7周岁，我家孩子住院嘛，有点肺炎，有点哮喘。我临床正好有孩子想听这肺部的声音，应该是学生实习的，问我说这个可不可以听？我说可以。那些大夫搁那排队挺好玩的，他可能有点不好意思，我对他的表情已经习惯了。